我的妈呀，又闷又热，怎么会有人住在这种地方啊？切！正因为如此，所以南蛮人才会强悍吧。诸葛先生也说要设法收服南蛮人以助我军。哦，要收服他们吗？哼，不过这里的气候的确叫人难受。唉，就是啊，看俺昨晚喝的酒，现在酒气全没了。为了夺回荆州，刘备带领大军来到夷陵，大破前来迎战的陆逊，终于完成报仇的心愿，吴国也因此灭亡。从此蜀国的势力就从荆州扩展到江东，蜀国的军师诸葛亮虽打算北征攻打魏国，但在眼前却有件事情非先处理不可。由于当时的南中之地有许多民族自立为王，随时都有可能从南方进犯蜀国。建兴三年，诸葛亮为了断绝后顾之忧，决定进行南征，因此蜀军浩浩荡荡地向南方推进。而另一方面，南蛮王孟获已经召集人手，正等着他们的到来。并不是侵略，是为了让他们心服，然后归顺我们。你嫌命太长，俺就成全你。你们的诡计俺已经识破了，下一次俺再跟你算账。我们也别落后了。
下去了吗？Come on!
看我军的实力。击败敌将。又是你。功劳别让其他人抢走了。什么都不服！大王，请您快逃！啊！对不起。我们也别输给其他人了。这份毅力还真是叫人佩服。
来敌军已经汇合
击败敌将。到此为止了吗？大王，您没事吧？没事。这一次一定要收服他们。Let's go.
生。去了！开枪！
Go!
光啊！看招！输了，俺连败七次，不服也不行。以后俺愿意受你们的差遣。